在没有真人秀的年代，没有人管你是不是情商高，也没有人知道你是喜欢巴结长辈，还是喜欢打压后生。总之，那时候的舒淇是无数人口中津津乐道的女神。1976年，在台湾新北市，有一个18岁的姑娘，生下了一个小女孩，取名叫林丽慧。年轻的母亲看了一眼这个女婴，被她天生的大嘴吓到了，不禁心里惆怅，这么大的嘴，以后可怎么嫁人啊？她怎么也不会想到，她的这个大嘴女儿，将来会被人喊女神。林丽慧家里很穷，她的父亲是个小职员，母亲没有工作，靠打零工补贴家用。而且不久后，父母又生了一个弟弟，日子就更加紧了。幼小的林丽慧很像一个灰姑娘，从小缺衣少食，因为母亲不懂教育，父亲很忙，他们教育孩子的办法就是打。多年以后，已改名舒淇的林丽慧脑袋里还经常浮现童年被母亲拿着棍棒追打，一路尘土飞扬，鸡飞狗跳，毫不体面的画面。在父母的大棒下，十来岁时，林丽慧性格就十分叛逆，经常离家出走，中学尚未毕业就早恋，还和人同居了。那时的林丽慧经常逃课，一边兼职赚点小钱，一边跟社会上的小青年抽烟喝酒飙单车，俨然混社会的小太妹。中学还没念完，林丽慧就因相貌身材出众被模特公司相中。尽管她琴棋书画无一精通，但还是给自己取了一个文雅的艺名舒淇。因为年轻懵懂，一无所有，加上拍大尺度照片赚钱快，在模特公司的劝说下，舒淇拍摄了大量的大尺度写真照。因为年轻漂亮，大胆奔放，迅速成为了无数宅男心中的女神。那时的舒淇一定不会想到自己竟然会以这种方式走红，她更想不到自己会因此引起一位大人物的注意。1995年，当看到舒淇唯美的大尺度照片时，50岁的影帝柯俊雄立马拍案叫绝，迅速用10万台币将她挖到了自己的电影公司。当时，三级片市场很火爆，赚钱也很快，是摇钱树。何况她准备选立委，有钱能使鬼推磨，拍点带颜色的片子，能让她更好的鬼推磨。舒淇到她门下参演的第一部电影就是三级片《林与玉》，而最初的男主角并不是柯俊雄，因为作为影帝的他不需要亲自上阵。可是，在拍摄的过程中，柯影帝发现这小姑娘太性感诱人，对手戏给别人演太亏了，于是抛开影帝的巨大光环，把原定的男主角给赶了，亲自脱衣轻装上阵，给了舒淇荧幕上轰轰烈烈的第一次。1996年，资深三级片导演王晶看了舒淇的写真和电影，也惊为天人，立马和经纪人文俊赶到台湾见到了舒淇，并开始大举挖墙脚。经过讨价还价，柯影帝狮子大开口，提出了500万港元的改约费。正当王晶绝望时，竟然发现舒淇当年签约时未满16周岁，在台湾这是不合法的。于是他和文俊一分钱没花，直接将舒淇带到了香港。为此，柯俊雄十分恼火，甚至想找机会报复，但因为那一年他要选立委，要注意形象，所以不得不忍着。后来当上立委的他更要注意形象，因此就不了了之了。多年以后，舒淇说他那时是为了躲避男友才逃离台湾的，走时身上仅有2000多台币，初来乍到，他只能租住在一间很小的房子里苦练粤语。经纪人文俊觉得舒淇这两字不太好，于是请大师们算了一卦，改为舒淇。随后舒淇在鬼才导演王晶的三级片《与蒲团之玉女心经》中表现亮眼，一脱成名，令无数宅男念念不忘。随后舒淇又出演了任达华、徐锦江、邱淑贞等群星云集的黑社会题材三级片《红灯区》，取得了不俗的票房。就这样，舒淇更火了，可是她的妈妈却感到了巨大压力，过年都不敢去亲戚家走动，毕竟作为托星再怎么火也令人不齿。那时的舒淇也只能在托和不想托之间徘徊，实在烦了就去便利店买些便宜的酒水，喝完躺被子里哭一顿，醒来继续开工。如果一直这样发展下去，舒淇也只能做无数宅男的硬盘女神了，但老天对她却似乎特别眷顾。那一年，尔冬升拍摄《色情男女》，有人向她推荐了舒淇，考虑到王晶用过，本不打算用，可挑来挑去还是觉得没有比舒淇更合适的，就请她去了。那时20岁的舒淇接到尔冬升的邀约后，为了验证自己是不是在做梦，还特意扯了一下自己的头发。就这样，这位新人在张国荣手把手教导下，一举夺得了金像奖最佳女配角奖、最佳新人奖，演技得到肯定。从此舒淇片约不断，她暗自发誓要把脱掉的衣服一件件穿上。而幸运的是，她的角色虽然依然打着黄色的擦边球，但颜色也逐渐变淡，变得色彩斑斓起来，人生也迎来真正的曙光。1997年，舒淇在《玻璃之城》中与天王黎明相遇，
花花公子黎明已经32岁，套路频出，后宫军团前赴后继，忙得团团转。而22岁的舒淇初出茅庐，对情史丰富的黎大叔竟然没有丝毫招架之力。两人因戏生情，电影杀青后就发展到同居的程度了。很快在狗仔们的镜头下，两人的绯闻铺天盖地，黎明的那一帮粉丝们就像是他的亲爹亲妈一样，天天关心着天王嫂的人选，一看到是舒淇都不甘了，纷纷跳起来反对，一次次翻出舒淇不太清白的历史。而黎天王的亲爹竟然和粉丝们保持高度一致，只准自己的儿子随便打炮，不准别人从前脱衣。为了自己的前途，黎天王晚上和舒淇睡觉，白天身上或许还带着他的味道，却对着媒体一遍又一遍澄清两人只是朋友。为了这伟大的友谊，舒淇委曲求全，把对天王的一往深情埋藏在地下，以成就天王。可天王继续套路了更多的美女，把李安、张柏芝、金喜善等人拉入了自己的绯闻史，让地下的舒淇撕心裂肺。也许不对等的爱情会显得格外卑微，耿直的舒淇为了这段情宁愿像猪背一样，希望用自己的伤痛换取璀璨的珍珠。可换来的是黎天王的更多绯闻和指责，面对不堪的过往和纠结的爱情，加上入戏太深，舒淇一度患上了抑郁症，曾带着象牙、玉、水晶等六串念珠辟邪，甚至还去拜见了白龙王。好在那些年舒淇每年参演影片5部以上，合作的演员都是一线大咖，甚至还和硬汉杰森斯坦森合作过非常人范二，展现出了国际范。更幸运的是，他合作的导演除了王晶，还有林伟强、许鞍华、侯孝贤等。那几年他不仅穿上了衣服，还丰富了自己的角色，为自己赢得了更多的可能。2004年，在一次电视专访中，舒淇坦诚了自己早年拍大尺度照和3级片的经历，这让黎天王十分介意，大骂舒淇说，以前你是一个人做这些事，而现在是我们两人在一起。两人吵过之后就分手了。2005年，侯孝贤找舒淇拍摄《最好的时光》，在那里他遇到了张震。尚未从分手的阴影里走出来的舒淇一头扎进了角色，在具有挑战性的表演中入戏很深，再次跟张震因戏生情。戏里舒淇性感迷人，勾魂摄魄，和张震演绎着三生三世纠缠不清的爱情。有一场吻戏，他们吻得很忘情，以致忘记了时间，忘了导演喊停。舒淇透露说，我和张震开始担心是不是吻得太久了，于是停下来，发现导演和摄影师已经在抽烟了。这也难怪不少人怀疑他们假戏真做。戏外，张震带着他穿梭在台湾的大街小巷，尝遍了台湾的小吃，让爱意弥漫到了生活里。那也许是他最美好的时光，但那是短暂的。舒淇甚至表示过，只要张震追求他，一定会答应他的求婚。同样，张震父亲也十分介意舒淇的不堪回首的过往，说舒淇不会是张震的另一半。尽管两人彼此喜欢，但最终还是有缘无分。这部影片虽然没有让舒淇获得天长地久的爱情，却获得了金马奖影后。颁奖时，舒淇早已泪流满面，梨花带雨，令人动容，仿佛灰姑娘终于赢得了人们的掌声和赞叹。获奖后，舒淇第一时间给母亲报喜，又把奖杯送到父母家中，想要改变家人和亲戚对她过往的成见。自那之后，舒淇仿佛就成为了娱乐圈里的宠儿，各种大牌代言接踵而至，各路片约纷至沓来，其中也包括白马王子。那一年刚获金马奖影后的舒淇收到了王力宏的邀请，出演他的新歌《第一个清晨》 MV 女主角。被王力宏歌声感动的舒淇很爽快答应了，把获金马奖影后的第一次给了王力宏。合作后，王力宏对舒淇佩服得五体投地，表示舒淇的演技好到我在剪接时差点把自己全部剪掉，只留她的部分。两人相互欣赏，欣赏着欣赏着，便情人眼里出西施。随后两人的绯闻不断见诸报端，多次爆出了王力宏与舒淇携手同游的传闻，甚至网络上还爆出了王力宏在舒淇闺中缠绵的视频。孤男寡女、干柴烈火、男未婚、女未嫁，两人看对眼了，有点啥也很正常。同样狗血的是，王力宏的妈妈也反对这段恋情，觉得读书少的舒淇配不上自己才华横溢的学霸儿子。于是中学没毕业的舒淇和伯克利音乐学院毕业的王力宏跟吃瓜群众玩起了捉迷藏游戏。经历过几段感情波折的舒淇也成了老司机。不久他和韩国演员李凡秀在电影《我的老婆是大老三》里玩起了开车，而且开得又猛又骚，前无古人。2008年2月，舒淇和林建业等人再次前往泰国拜见白龙王，获化娥祝福。可还没高兴两天，就被卷入了陈冠希的艳照门风波。舒淇在澄清那个酷似他的剪影并非他本人的同时，还不忘力挺陈冠希，希望大家对他宽容一些。
我只能说，女神，你心真大。后来，冯裤子拍摄《非诚勿扰》，找到了心心念念的舒淇。据冯裤子透露，一次酒会上，他看到了一个穿着蓝裙子的背影正款款上楼，被他那大长腿给迷住了，一问是舒淇，于是念念不忘。套路过无数小妖精的冯裤子，为了讨好舒淇，不仅为她改剧本，还亲自在剧组做饭，果然就让女神找到了家的感觉，迅速和大家打成一片。作为男主角的葛大爷，为了讨好舒淇，竟然还亲自去机场接机，借口竟然是熟络一下气氛，为拍戏做准备。舒淇也投桃报李，得知葛优想买加拿大的某款冰酒，但一直没得手，舒淇便立马打飞的从香港私人酒窖取酒送给葛大爷。葛大爷毕竟是大爷，哪有白喝的道理，于是以九折的价格6万元买下这三瓶酒。尝到甜头的舒淇对收藏酒更感兴趣了，把这当做自己的一大投资，加强了学习，还代言了几款红酒。该贺岁片取得了3.25亿元的票房，而这让舒淇到大陆发展也变得顺风顺水，身价水涨船高。那一年，过尽千帆的黎明天王已经42岁，最终与28岁的乐基儿结婚。吃瓜群众们纷纷吐槽新娘是翻版的舒淇，不知天王是不是旧情难忘，想找个替代品凑合一下。此时的舒淇已非彼时的舒淇，和刘德华合作的《游龙戏凤》，和刘烨合作的《不再让你孤单》等，让他徘徊在各大领奖台周边，不仅赚足了片酬，也赚足了人气，还和余文乐、彭于晏、任贤齐、刘烨等人先后传出绯闻，他本人也由着绯闻满天飞，有时还不忘添盐加醋，火上浇油，反正这样就能一直保持热度。冯裤子尝到甜头后，又拍摄了《非诚勿扰二》，还把舒淇介绍给自己曾经的北斗星王朔，把女神灌醉后，又拍下了豪放合照。跟微博女王姚晨成为朋友后，舒淇在微博上更加活跃了，经常兴风作浪，不是晒猫，就是卖萌搞怪，收获粉丝无数。然而，她怎么也想不到，成也萧何，败也萧何，微博在带给她热度的同时，竟然也会给她一记暴击。2012年，赵文卓和甄子丹开展了一场大骂战，一时间吸引了无数吃瓜群众带着瓜皮参战。舒淇在微博上力挺甄子丹，称其敬业乐业，凡事认认真真，是好大哥好男人。结果，舒淇昔日作为硬盘女神的资源铺天盖地席卷而来，很多吃瓜群众欣赏完毕后，就带着满是哈喇子的手舞动键盘，冲到舒淇微博下一顿狂骂，瓜皮满天飞。舒淇被骂到崩溃，哭着删掉了所有微博，可依然止不住风波。在这样热闹非凡的时刻，刘嘉玲也甚为好奇，不慎手滑，神奇地呈现出一条微博：我刚在微盘发现了一个很不错的文件，舒淇 Lib 推荐你也来看看。刘嘉玲的微博再次推波助澜，骂战的子弹还要再飞一会儿。好在舒淇圈内人缘好，一时间姚晨、史航、冯大炮、陈坤、宁财神等一群大 V 纷纷力挺舒淇，将矛头转向网络暴力。那时的舒淇似乎真的不再孤单了，值此多事之秋，王力宏和李云迪打得火热，与舒淇分手。为了安慰舒淇，被称为娱乐圈韦小宝的冯德伦幸运接盘。随后，侯孝贤的《聂隐娘》让舒淇再度忙了起来，紧接着周星驰的《西游降魔篇》的宣发，也让舒淇和星爷的绯闻甚嚣尘上。而那一年的贺岁档，《西游降魔篇》票房超越《卧虎藏龙》，保持的世界华语片票房纪录，舒淇再度成为赢家。那一年，张震结婚，新娘不是她，但是作为中国好前任，舒淇还是大方参加了婚礼，还收到了新娘送的捧花。之后，舒淇和冯德伦的故事就以貌为媒介，像躲猫猫一样，玩得吃瓜群众们晕头转向。期间还伴随着不少烟雾弹，时不时传出两人分手，时不时又传出舒淇和经纪人好上了，要和圈外人结婚等等绯闻。反正吃瓜群众已经被搞懵了，分不出真假，反倒是替大龄剩女的婚嫁大事操起了心。毕竟莫文蔚也嫁了，林心如、徐若瑄、林熙蕾等女神要么结婚要么生娃，40多岁的舒淇也该嫁了。2016年9月，舒淇终于与冯德伦修成正果，告别了那些虚虚实实的绯闻。纵观舒淇情史，除却逢场作戏的那几个真正实锤的感情，她都是全心加真心的投入和付出，但那些男人恐怕只是把她当玩物，招之即来护之即去的玩物，所以和冯德伦的幸福来得很不容易。节目的最后，我想要祝福他，我是认真的。